我是橘子，酸酸甜甜超好吃，但咳嗽时我最调皮了，我会陪着你，等你感冒好哦。我是芒果，咳嗽时我会害你喉咙痒痒，不过等你感冒好了，我就用一口甜甜的补偿你啊。我是西瓜，夏天甜甜的大西瓜，但咳嗽的时候我太凉啦，来陪我午睡嘛，我给你讲个小秘密。我是榴莲，咳嗽的时候你可别吃哦，但我们可以一起躲在帐篷里聊天数星星。我是凤梨，咳嗽时别吃哦，快来小书架里，我给你讲一个刚刚看完的小故事。记得关注我哦，百岁日记，我们明天见。